Angelababy 和佟丽娅两个人都有着被老天眷顾的盛世容颜，都是因为丈夫的资源而大火，后来又都一直被网友催离婚很多年，但网友催他们离婚的原因却截然不同。对于佟丽娅，大家希望她赶紧摆脱婚姻束缚，变得独立，如今终于官宣离婚，迎来全网祝福。而对于一直想树立独立人设的 Angelababy， 大家催她离婚是希望从此不要再被她的热搜霸屏。为什么两个人的路人缘差这么多？大家好，我是 Wendy， 今天这期视频聊聊杨颖和佟丽娅。首先，两个都是美人，但佟丽娅似乎从来没有把美貌作为她的卖点。很多人都说佟丽娅美而不自知，但实际上是因为佟丽娅不想被自己的美貌所限制。以前我不太会在大家面前说我是美的，我一直不喜欢接花瓶类的角色。对，直到我去年有一部戏，我说出了老娘天下最美这样的台词，大家会说丫丫终于自信了。但其实我想说，正因为我之前不愿意接美的角色，是因为我知道自己的美，反而我想打破这个东西。对，我觉得这个才是自信的。所以真正的男子汉里，我们看到他纯素颜出镜，完全没有负担。26号，放弃吧，放开，我不放弃。而反观 Angelababy， 却在《奇遇人生》里被导演指责一定要花一两个小时去打扮，让纪录片失去了真实性。录制《奔跑吧》第四季第一期，主题是重写新的人生，然后让嘉宾掷骰子来选择两个外貌特质，比如大痣、胎记、雀斑等等。本来寓意是好的，想表达重生后不要被长相束缚，但抽到大痣的 baby 最后还是选择了一个最美的贴法。 Angelababy 从小就觉得眼睛大就是美，所以无论演戏还是上综艺，总是不由自主地瞪大眼睛。这两个人都参加过《向往的生活》，一个是眼睛里有活闲不下来，而且刀工了得；另一个则是你负责干活，我负责美。佟丽娅因为不怕被美丽禁锢，才能放得开去尝试各种各样的角色，比如《智取威虎山》里的小白哥，《平凡的世界》里的田润叶，《远大前程》里的一爷等等，每次都有新的突破。而 Baby 饰演的角色，无论古装还是现代，都是千篇一律的美，哪怕她演的是一个乞丐。相比之下，看其他女明星的乞丐妆，就算不扮丑，但至少不要画那么精致的美妆吧。然而面对外界对自己演技的质疑， Baby 却说这是美貌带来的负面影响。从未见过有如此厚颜无耻之人。除了美貌，两个人另外一大共同特点是都靠着老公的资源而大火。2012年，佟丽娅在27岁的时候遇到陈思诚，被选中出演她自编自导自演的电视剧《北京爱情故事》，担任女主角。后来北爱大火，佟丽娅片酬也随之暴涨。2013年，佟丽娅成立了个人工作室，也是从这一年开始，她几乎每一年都登陆福布斯中国名人榜。很多人说佟丽娅是靠陈思诚才上位的，但这个说法并不准确。这边快速回顾一下佟丽娅的履历，大家就知道为什么了。佟丽娅的父母都是在新疆从事艺术教育工作的。父母在新疆，因为艺术界还算是比较有话语权的人，所以他从小受熏陶学习舞蹈，并且一直在参加大大小小的演出，包括12岁代表伊宁市少儿艺术团去昆明演出，15岁在省级迎香港回归文艺晚会上演出，16岁去北京参加建国50周年阅兵式，后面我就不一一赘述了。总之，从12岁到21岁，佟丽娅的人生可谓是一年一个台阶。在21岁的时候，佟丽娅还做了一个大胆的决定，就是放弃中国歌舞团稳定的工作去报考中戏，结果他不但以优异成绩考上，而且大二的时候还因为一张照片被著名导演尔冬升清点，出演《新不了情》里边年轻时的李在爱。2007年，尚未毕业的佟丽娅就在电视剧《空巷子》中担任女主角。2008年，她迎来第一个事业高峰，在《母仪天下》里饰演的赵飞燕一角，被网友评价美到倾国倾城。接下来的4年里，她一共参演了多达17部电视剧，包括让她名声大振的《宫锁心玉》。诚然，是《北京爱情故事》让佟丽娅彻底大火，但这不代表不遇到陈思诚她就不会火。北爱只是个契机，更重要的还是佟丽娅本身的美丽、实力、努力和勇于尝试的勇气。离婚新闻曝光后，媒体几乎一面倒地说佟丽娅在这场婚姻里边不自信，爱得卑微。但从小热情、胆子大，敢于一个人来闯北京，敢于放弃舞蹈从零开始的佟丽娅，我不觉得她是自卑的。在我们新疆是个表扬人的词儿，
所以大人们越这么夸我，就越来劲。我不允许自己是那种碰到事情就哭哭啼啼的小姑娘，我从小胆子就特别大，男生敢做的事情我都敢做，而且比他们大方，比他们豪气。对于陈思诚的包容，我更倾向于是因为佟丽娅成熟内敛的处事态度，再有就是对于陈思诚的知遇之恩，他一直心存感激。佟丽娅确实认可甚至崇拜陈思诚的才华，但才华并不是他唯一看重的。那你觉得陈导演，陈思诚同学最大的优点，你最欣赏他的是什么？他对人很好，他很善良，还有才了，有才。然后他很有孝心，他对他的父母都很好。你对一个女人来说，可能是这辈子最最美好的一个梦。谢谢思诚，谢谢父母的养育之恩，谢谢，感谢老天把这么好的女人带在我的身边。因为这份感激，当2014年媒体第一次曝光陈思诚和他们的共同好友的亲密照的时候，佟丽娅第一时间站出来力挺老公。当陈思诚当着他和媒体的面满嘴谬论的时候，他哪怕因为抵触身体不由自主的远离，言语上也是尽力维持和气。就是老公心里的背叛和身体的背叛，能够原谅哪一个？回家就好了。直到3年后，当媒体再次实锤出轨，也许是因为他终于认清了陈思诚的本性难移，也许是他为了儿子有更健康的成长环境，终于决定不再妥协。然而他对抗的方式也不是向全世界哭喊他的委屈，只是默默地在朋友圈发出一条重新开始，丫丫加油。他没有对陈思诚落井下石，而是等到《唐人街探案3》在延迟一年以后终于上映，陈思诚完成了对赌协议之后，才对外公布离婚新闻。对于这个对他有知遇之恩的男人，佟丽娅把体面给他留到了最后。再来看看 Angelababy， 她的成名时想必大家耳熟能详，香港嫩模出道。2009年，在她20岁的时候，遇到彼时正处于人生巅峰的黄晓明。那时候，黄教主凭借《神雕侠侣》和《新上海滩》等电视剧，演艺事业如日中天，而且拥有华谊180万股票的他，身价过亿，是明星股东里持股数最多的演员。凭借黄晓明的扶持 ，Angelababy 顺利进军内地，接连出演华谊投资的大制作电影，比如《全城热恋》《全球热恋》，参与录制综艺节目《跑男》以后，更是国民度飙升，资源好到手软。2014年到2016年间，有10部电影上线。这期间，两人还时不时的就在微博、综艺、颁奖典礼上撒狗粮。可是后来，大宝贝忽然就开始不怎么搭理黄教主了。以前是为了给小明哥庆生，召集好姐妹穿水手服开生日趴，后来连老公的生日祝福都懒得回复。以前的颁奖典礼上，台上台下互抛媚眼，后来的颁奖典礼，黄晓明一路给他提裙子都换不来一个回眸。从什么时候开始变这样的？大概就是从 Baby 在福布斯名人榜上的排名超过黄教主开始的吧。毕竟后来黄晓明因为接连出演烂片，无论是口碑还是资源都急剧下降。以前人家求我来拍戏的时候，我可能都不一定接的，因为太忙了。到现在我返回去求人家，人家也只是表面客套，但不一定会用。我用你没什么用，我不如找流量小生，不如找票房大明星。现在似乎我跟这两个都没什么关系。与此同时 ，Baby 开始经营自己独立努力的人设。在《奇遇人生》里，他加入了一个骑行了12年的大伯，本来是很好的刷路人缘的机会，结果他节目里面各种矫情，先是不肯住帐篷，真的没法在这里扎帐篷睡觉啊，这里没有厕所，也没有水。后来早上起不来，我有点不舒服，所以躺一会儿。最后干脆直接借口大姨妈，把骑行变成每天搭顺风车追赶早起按时出发的大爷，而且在他嘴里还变成了大爷的故事。第一天晚上他说一定要住帐篷，不跟我们住酒店的时候，会觉得好像还挺固执的。然后第二天早上知道他没有等我们就出发的时候，会在想为什么不等我们一起。更迷惑的是，他明明身体在偷懒，嘴上却一直强调自己要独立。因为我自己啊，从15岁开始工作，所以很习惯就靠自己。就算我的另一半再有钱，我也不想伸手问人要钱。别人都觉得哦，知道我就觉得啊，什么老公对我很好之类的，当然不会甘心只被大家记得这些
人家都问我说，哎呀，你最想做什么？我说最想有一部作品可以让大家记得。他确实有一部作品被大家记住了，就是那部豆瓣评分 3.0 史诗级的爱情巨作《孤芳不自赏》，全剧62集， Baby 几乎所有正面都是抠图，因为他基本上都是在室内吹着空调完成的拍摄，其他镜头无论背影下跪落水通通找替身。即便这样， Baby 依然在这部戏里获得了8000万的片酬。面对外界质疑他天价片酬却不敬业，他的回应是，我就值这个价。而败光了路人缘的 Baby 也终于不再有好资源，曾经一年有5部电影上映，且合作的都是一线大牌，而到了2020年，他主演的电影就只有1部，豆瓣评分 4.1， 今年甚至开始接网络游戏代言的工作，没了资源就只能靠话题炒热度，和黄教主的离婚大戏变成了他永远的备选素材，时不时就发个微博来个炒作刷一波流量。对于这个曾经扶自己上位的男人， Baby 算是把他利用到了极致。对比 Angelababy把独立放在嘴上，佟丽娅则是把一切付诸行动。看看她发狠以后交出的成绩单，接拍新戏自不必说，首次尝试主持就是春晚这样的大舞台，惊艳全场。不忘初心的她还历时2年策划并领衔主演了舞蹈剧《在远方在这里》，获得好评如潮。从2017年佟丽娅说要重新开始，一路走到今天，她其实承受着很多，要一边拍戏一边带孩子，同时承受着老公出轨、外界对她的误解，还有就是对她爸爸的恶语相向。网上很多人因为她爸爸快本上的一句话，就给她扣上了男尊女卑的帽子，说佟丽娅的人生是被原生家庭拖垮的。但当时她爸爸原话是先表达了要让陈思诚好好照顾丫丫，才又说了要让女儿伺候亲家公。丫丫呢，是我的掌上明珠，希望你能够好好对我的女儿。丫丫说的呢，希望到了陈家以后多干些活，给老陈做做饭，等老了以后伺候伺候他。伺候这个词确实让人听起来不舒服，更好的说法是孝敬。但媒体对佟丽娅的爸爸开启了人身攻击，说佟丽娅的童年是个劫，说她爸爸让她做牛做马，这样站在道德的制高点去指责她的家人，到底是为了给佟丽娅伸冤，还是为了博版面？而对于外界这一切的猜疑和误解，佟丽娅始终一言不发，只专心搞自己的事业。其实娱乐圈不乏像佟丽娅这样的女明星，无论姓或者不姓都低调谦逊，明明面容姣好，但美丽不自傲，因为他们只想以作品示人。身处娱乐圈这个大染缸，竭力维持着最初的纯真善良，实属不易。那这期视频就到这里，如果你还喜欢我的点评，欢迎订阅我的频道。我是 Wendy， 我们下期再见。